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情啊，解说2句啊，互你做参考。解文说字，好朋友讲到这个解说，这个说台湾话2字音，小说的说嘛是叫做说，但是讲这字，咱若讲叫做说的时阵，台湾话拆破讲叫做解说。咱这个单元解文说字，国情啊看到新闻内底种种的世间事，心内也有体会，讲2句俗语。互你做参考，像讲，人来咧批评讲，有个人家己4两啊无除，咱就一句俗语，甲应菜有牵连。讲我这食无3百应菜，就想要上西天。是啦，修道人，咱讲我这食菜人，菜都食无3百咧，安尼感觉家己袂好行，就已经先会晓飞啊。所以吼，自安尼要上西天，你讲敢有可能？啊，搁另外一句俗语话。这秋天时咧讲的，有人讲秋过白露用，也有人讲或者秋桥白露用，较来过饭时清。意思安怎样解说？因为这食食的专家咧说明讲，秋天的桥也是白露时，就是新历9月，9月来白露。像讲今年白露的时阵，中秋都还未到咧，这时阵的应菜吼，已经配合天气变化，渐渐较冷啊。啊，应菜嘛冷，食落去。惊对身体会讲有诶较会惊，较来过饭时清就对啊啦。啊，毋过吼，国情我安尼甲你提醒，嘛有一寡专门搞煮食诶人，像讲阮下暗新闻诶主播郑家豪，伊就甲国情讲，伊讲吼，你着参姜丝落炒，保证绝对袂冷啦，免惊啦。啊，毋过吼，国情原来要来甲朋友搁开讲一句。另外无共款的俗语话啦，这句毋是台湾话哦，这句是潮州的俗语话啊。咱知影讲潮州，原来是讲闽南语的，潮州话咱加减安那听有呢。毋过各地风土无相共，环境无相共，人因遐时行的话，甲咱遮就无共啊。潮州人9月的时阵，无像咱伫咧讲白露用较来过饭时清，潮州人9月。应菜长青长甜，所以因有一句潮州话，讲叫做9月应菜蕊，食赢青过腿。啊，你甲想，有个人讲台湾话是闽南语，比较起来哪有影？各地头景致无共，气候无共，流传的俗语话就无共啊。咱遮白露应菜已经咧冷啊，人因迄当阵9月应菜蕊，上界青甜，上界侪人爱食。解文说字，咱开讲来甲遮。